首先打开盖子，然后将管子向左旋转，我们可以看到装胶囊的位置。将胶囊装上，然后再次向右旋转管子复位。按下吸入器周围的两个键钮，使胶囊穿孔。然后将吸入器放在旁边，尽力吐出所有空气，然后将吸口含入口中。尽力深吸气，闭着嘴巴憋气10秒钟左右，然后缓慢吐气。为了确认胶囊已空，请向左转开管子，将胶囊取出。如果胶囊未空，请重新重复上述步骤。再次将管子向右旋转，关闭吸入器，然后盖上盖子。结束后，请漱口，吐漱口水。